在洗衣机旁边装一个这样的置物架，家里的衣架就可以收纳的整整齐齐了。洗完的衣服随手就能挂起来，伸缩的设计还很空间，这样的阳台变得干净又整洁。你们赶紧去试试这个免打孔的衣架收纳架，给它装在洗衣机旁，衣架就可以收纳的整整齐齐。洗完的衣服从洗衣机里拿出来，伸手就能取到衣架，它还是可以伸缩的，就很省空间。有了它，家里整洁多了。我在浴室也装了一个，可以晾晒浴巾和浴球，还真挺实用的。